钻石大师晋级仪式，钻石大师进阶条件，需培养两线各两个以上的销售大师，进阶成就奖励蜂蜜艾多美肌肤保养六件组，清洁护肤四件组，以及平板电脑各一台。五月份钻石大师晋级一共四名，那我们先邀请现场所有晋级钻石大师的，我们先热烈掌声恭喜他们。钻石大师代表受奖者为郭一芬钻石大师，同时邀请聚松膜总经理进行颁奖。钻石大师阁下奉献于艾多美事业，坚定艾多美信念，造就爱用者团队，育成多位艾多美销售大师，兼具组织管理良好资质及能力，艾多美股份有限公司特颁此状，受奖为艾多美钻石大师资格，同时颁发进阶成就奖品。接下来邀请钻石大师总经理与晋级者合影留念。再给他们一个热烈的掌声。接下来邀请郭一芬钻石大师发表晋级感言。各位爱多美的家人们大家好，我是来自台北中路中心的新科钻石大师郭一芬，大家都比较习惯叫我 Kelly。从台下到台上，这看似短短的一段路，却足足花了我十年的时间。十年前，我跟两个朋友一起合伙开了一家教育资源工作室，主要在负责培训美语老师，还有做师资派遣的工作。我自己呢，也接了一些大型美语体系的一些内部培训的案子，还有幼稚园跟补习班的顾问。在一次的机缘下，我的客户跟我分享了持续收入的概念。那个当下，我的两个合伙人说，这个人是要做传直销的，我们一定要拒绝他。可是当下的我深深被打动，因为我觉得一直以来我有很大的危机感。我的工作很特别，其实好像很光鲜亮丽，拿的是顾问费，可是我知道只要没有案子，我就没有钱。而且我知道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工作不会被取代，加上那个时候我的两个孩子，我的儿子国小二年级，我的小女儿不到两岁，我又是家里的经济的主要来源，所以我一直非常非常的害怕。那个时候我就决定我要投入所谓的组织行销的工作。一开始我用兼差的方式，一共四年来，每天早上早出晚归，从天亮做到晚上，为了就是追求持续收入的成功。这四年来，我已经数不清有多少餐是在 7-11 里面很匆忙的就结束掉了。这四年当然我的孩子付出了相当大的代价，因为妈妈实在太忙了。我的儿子从二年级开始就自己上学，自己照顾自己。我常跟他说，辛苦你了，可是这样的辛苦是值得的，因为总有一天我们会有更好的生活。这四年来，我的上线总是告诉我，那个时候我是第一家平台，一样卖的是日常生活用品，产品非常的好，可是因为每个月都需要购买。那个时候四年的时间，我几乎每会必到，因为我知道只有学习才能成功。有一个课程为期三个月，我的上线跟我说，这个是叫做成功列车的课程，只要你持续的上，
它是通往成功的终点。我心里想着，好，那我就继续上，数不清上了多少次，可是我看不到终点在哪里。那个时候有几个非常好的伙伴一路跟着我一起努力。我永远记得有一天停红绿灯的时候，我们两个骑着摩托车，我转头看着他，我跟他说，放心，我们一定会成功，因为我们这么努力，没有成功没有道理。而且我告诉他，我们这么辛苦是因为将来有一天站在台上的时候，我们的故事一定会打动人。其实那个时候我的心里充满了愧疚，还有很多的不舍，因为一路上信任我的伙伴没有成功，比我自己没有成功更加的难受。我以为我今天不会哭的，可是因为十年来，我觉得站在这个台上其实是对我自己的肯定，也是给我孩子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我告诉他们我真的做到了。第一家没有成功，我不放弃，我继续找。我找了第二家，第二家是一家国内的旅游平台，他说一张卡只要100元，然后呢 你的吃喝玩乐都可以有很多的折扣，我觉得好像不错，所以我又开始非常认真的在经营。有一次公司说只要一个月内推荐200人，你就可以成为社长。当然我又卯足了劲，我也成为了台湾仅仅的5位社长里的其中一位。当我领到了那个授奖仪式之后，很遗憾的，这家公司也渐渐的萎缩了，因为公司没有准备，然后产品也不够有竞争力，所以拼了社长，我只得到了1枚的别针。但是这样我就会放弃吗？当然不会，为了我的孩子，我继续往下一站迈进。于是我到了第三家，我觉得为什么会有一家公司是用旅游产品来当做产品，真是太幸福了。于是我又非常认真，可是各位知道吗？这已经是第三家了，基本上我没有任何的人脉，所以我开始做陌生的开发。我真的要感谢我的推荐人，在2016年3月份的时候，我遇见了他。那个时候的他是钻石大师，我们开始在咖啡店里面，我们要正式的交手了。一开始我先讲，我讲得非常的热情，他非常的冷静。后来我讲完，他跟我说，可以给我15分钟吗？我讲讲我的艾多美。我看她长得很漂亮，气质也很好，看起来很优质，所以我说好，我听听看。没想到这一听，这15分钟就改变了我的人生。我告诉他，如果你告诉我的都是真的，我要跟你做艾多美，我会非常的认真，请你教我如何成为钻石大师。从那天开始到现在，我没有一天停止分享爱多美的事业，因为我知道像我这样的平凡人，如果只要投入时间跟学习就可以成功，那我还有什么理由可以不在这里成功？我这么寻寻觅觅这么多年，终于遇到了爱多美这么良善的公司，当初我的推荐人所讲的每一句话都是真的。2018年1月份，我开始沟通几个伙伴，非常优质的伙伴，我询问他们是不是愿意挑战销售大师。当我们确认了伙伴的意愿之后，整整一个月，4月份的时间，我们每天带着团队的伙伴不断的勤跑组织，一场又一场的办产品体验会。所以我们创造了一个非常令人惊赞叹的成绩，就是在5月6号我们就产生了第一位销售大师。但是5月6号这位销售大师对我的意义是，他就是那个骑的车，停在红绿灯路的那位伙伴，所以他的成功，我比自己的成功更加的开心。我觉得爱多美的事业带给我的成就感真的无法比拟。5月9号，我都得知我已经成功的挑战了钻石大师。这一次成绩揭晓了，我们一共有11位伙伴挑战销售大师成功。在看似很顺利的时候，5月9号，我还在写的商品感言的时候，我接到了一通医院打来的电话，他说我的儿子
坐的他同学骑的机车跟连接车发生了严重的车祸，人正在急救室。我很慌张的到了急救室，我的孩子意识已经不清了，他握着我的手说：妈妈，我很好，你放心。后来他进了加护病房，加护病房因为有探视的时间，隔天5月10号本来就是我预定要跟伙伴开会的日子，我觉得我还是应该要出席，因为还有一些伙伴还没有成功。所以5月10号当我开完了会议了之后，我又 赶回了医院。我常常在想，是什么样的福报才可以让我遇见艾多美。从5月9号到现在，我一直在家里照顾我的孩子。如果没有艾多美，我没有办法，因为艾多美的持续收入在这个时候发挥了最大的功效。我的收入不但没有减少，而且每一个周期都在增加当中。我的小女儿今天已经是小学5年级了，因为妈妈做艾多美，她也被迫提早独立，所以也很能照顾自己。今天在这个会场上，我觉得是非常值得纪念的一刻。我答应我的孩子，因为我儿子清醒的时候在普通病房，我告诉他：儿子，妈妈做到了，妈妈已经成功的挑战了钻石大师。他流着眼泪跟我说：妈妈，你终于成功了，这一次在艾多美我们终于成功了，整整花了10年的时间。朴真秀尊王大师说，在艾多美协助伙伴完成他的目标就是他的目标。同样的，今天我也是，之后我在艾多美的目标就是协助每个想要的伙伴完成他们在艾多美的目标。因为 我已经发现幸福的艾多美是当你天天艾多美的时候，天天都有美事发生，而且这样的成就感，当你成为别人的帮助的时候，我觉得那是无法比拟的快乐。现在我要请在场的每一位，对，请你们用你们的掌声，因为今天我的两个孩子也来到了现场，我觉得这个荣耀我一定要跟他们一起共享。值得了。如果用2年的时间可以带给我们爱的家人更好的照顾，更好的生活，我们真的没有理由不努力。谢谢大家，也祝福大家在艾多美都能完成自己的梦想。谢谢。